你们觉得啊，如果离婚真的就是要由男生来付赡养费吗？对或差，对或错，你是对吗？对，你觉得这男生付赡养费？因为我付过啦。在台湾呢、啊，以这个赡养费来讲的话，85%的夫妻，女生是没有，就是完全没有下文的。你是有调查过是不是？有有，这个是有数据的。所以那你真的赞成男生去付赡养费吗？其实我个人的立场当然是希望男生付赡养费，可是很无奈，男生就是有办法做很多的技巧，跟他在离婚前他会做很多小动作。他可能会脱产，他可能会做任何的小动作，他会让他自己甚至可能负债，他也不可能让女生得到什么。有很多时候是这样闹翻的。那很多，而且有很多女生为了赡养费的事情，因为他拉扯太久，他反而拖延了这个离婚的时间，结果本来呢还很年轻，拖到都已经。那也拖太久了吧，就拖到自己快要没有市场。所以我以我现在来讲，我当然希望我可以有赡养费，而且呢回想起来，我当初真应该要，再怎么难看，我觉得应该要签婚前协议。所以现在意思是说，你现在完全没有赡养费？当然没有啊，一毛都没有。你算是那我就比较苦命一点了、啊，我就全部都付掉了。不是，可是这样对方没话说啊。啊，佑馨呢？我其实，冒昧请教一下，你离婚大概多久？9年。哇、哦，现在会伤还会痛吗？痛不会啊，因为我们还是跟亲人一样、啊。我们那时候在拍戏的时候已经离了吗？你说我跟你拍的时候吗？我们在拍父母亲的时候，对，离了，对啊，就是因为你们两个他才离，不是，因为都没有感觉，对，都没有感觉、啊，在那一档离的，都没有感觉说你好像就家里有什么问题。我离婚在内湖区公所去签的，签完之后，我还有早班，4点半去签，然后5点进棚录，这样子，真的，所以你很低调，所以你也看不出来吗？完全没有看出来，因为那是我们的专业。那你会给付赡养费吗？我们不是赡养费，我们是教育费。我是每个月固定付教育费，给太太教，给前妻教育费啊，给我两个小孩哦。对，你有两个小朋友，我两个小朋友，那你还离婚了？哇，那这场婚姻，他们你看，就教育费而言，我呢赡养费，教育费、遮羞费、生活费，你是买断吧？哇，我全部，我到现在还在每个月都要给付啊，所以会要一直持续这辈子吗？到这个小朋友20岁了，哦，对对对对，那你有说20岁的责任呢？啊，没有啊，那赡养费已经一次买断了，已经搞定了，那时候已经付光了。对对对，二十岁之前你要付小朋友的教育费，教育费跟这个生活费，生活费，对呀，你没有算最倒霉的啊。我作为一个，哎，对，爱情的前科犯，婚姻的东升来，然后说，我财产，我付了，我那时候财产的应该是1/4的2800万的现金，哇，然后每个月还有，好有钱，每个月还有3万块的保险费给他领，然后还付4万块的小孩，其实一个小孩而已哦的教育费用，这样子他还到处上电视去说我没给赡养费。我是没给赡养费啊，问题是因为你有2亿多，你给2800多万，没给嘛，他有那个钱啊，所以他要你一半以上啦，超过一半了。问题是赡，因为赡大家迷失在赡养费这个事里面，其实我们的法律里面一般人没有在给赡养。那你觉得男应该都要男生来给付赡养费吗？当然不是都男生给付、啊。我们撇开你根生人还前科犯。虽然是这样，我要矫正一下刚刚这个我们连大小姐的说法。怎么了？不是什么婚姻不幸福，婚姻可能失败，人生未必不幸福。哎呦，对了，那三个都幸福得很了。哦，所以说离婚以后反而快乐就对了。说不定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给，因为我们就先不要讲什么费，像给钱的问题。给钱你要先问看谁钱多嘛。是，如果是女的钱多，男的钱少，那凭什么说要男的给女的？对，所以我们美凤小姐就帮我们做示范了。对对对，像国外很多。对，然后还有看说小孩谁养，小孩谁养，当然要这个应该多拿一点钱，因为要养小孩。然后最重要的是说，其实赡养费是不可靠的，因为对方不付，你要把他怎样？这个就要问刘律师了。对啊，这个就要问刘律师了。如果不付的话，我们就去强制执行。但是前提是要有财产可以执行。对啊，很多男生都会耍我今天签了一个很好的一个，不管是婚前协议，或者说在离婚的时候有一个离婚协议，签了一个很好的一个赡养费，有一个很好的条件。是，就一开出来。到最后，不管付钱是男方或女方，就他没有财产可以共执行的时候，其实签出来你只是签一张纸，自己纪念自己而已。所以说没有任何的可以去法律的效用吗？对，
有把他抓去关啊什么的啊？没有，这只是民事的纠纷，不能抓去关。这跟那个爱情的这前科犯可能不太一样。就是你现在是在笑他还是怎么样？美国可以，我认识一个，他在美国当赡养费猎人。啊，比如说如果你们两个离婚，然后你不给赡养费跑掉了，那他可以收了钱去抓你，把你抓回来的。赡养费？对对，抓回来，然后让法官来找你的那个。可是台湾现在没有这个机制，台湾没有这个，还好台湾没有，台湾没有，台湾没有。